大家好，我是Angel。今天呢，要来跟你们分享的是我上个月回台湾买的一些食物们。我买的东西呢，有一些其实是跟之前买的是有一点重复的。如果说你之前看过了没关系，我还是有一些是其他的产品这样子，你就看到我有介绍过的东西，你就快速跳过，我也会赶快讲过带过这样子。这次在台湾买的美妆类的产品，因为东西比较散，所以我就不会再做影片的分享。我这就主要是以这些食物为主。那就这样子，我们继续看下去吧。第一个是这个蒸拌面，这个是我在网络上订的，然后我买的是香葱椒麻口味的。然后蒸拌面它是曾国城嘛，曾国城自己开的品牌这样子。然后它这个是在泡面，就是美国速食面的权威部落客里面推荐的 Top 10里面的其中一个。所以我看到这个标题啊，就是我之前有讲过，我买了什么 Kiki 干面啊，什么干面，然后每次都想说要买蒸干面，但是蒸拌面，但是一直都还没有买到，所以我这次就买到它了。但是我还没有吃它，所以还没办法做分享。那如果我有分享的话，我会再放在Instagram 上面，就是会再做个简单的分享。好，这第一个。第二个呢是这个应该你们如果一直有看的话，一直有看我介绍的台湾囤货的食物的话，一定不会觉得很陌生。我每次买的都是蔬菜苏打这样子，就是蔬菜饼干。那蔬菜饼干的话，它有分成中祥，还有什么中什么的忘记。我上次就是买错那个牌子，然后这是中立，一个中立一个中祥。然后我每次都是要买中祥，我上次买错，我买到中立的。那中立的味道跟中祥比起来，我觉得还是吃完之后，我还是觉得中祥真的才是好吃。所以呢，如果你到台湾或者是你是台湾人的话，一定不要忘记要买这个。那我这次会买这种包装啊，是因为这个包装比较方便，因为我的行李我到最后我拖了30公斤回来太重。如果我只是买那种一般的那边商店看得到那种包装的话，我买回来量少之外又容易被压碎，所以因为容易被压碎嘛，反正它就比较占空间，所以这次我就买了这种大包式的。那我已经快吃完了，里面还剩3包小包。然后它这个里面的话是这种包装的，是这样4片装小片的。那我就是一次就可以计量，我只要一次吃1包就好了，就不会就是可能会想多吃，但是不会像之前那样买整条的，很快就整条都吃光光这样子。对，非常好解馋的一个食物。你是要来台湾玩的话，就是你们可以去那个什么家乐福啊那种比较大的量贩店去买这种大包的，好吃的不得了。下一个是这个重死人的黑糖冬瓜茶，因为我还蛮喜欢喝冬瓜茶，然后在台湾有时候会喝到那种，像我很喜欢去喝师大的一家，就是从屈臣氏那个巷子里面进去有一个小的十字路口，它那个转角那边就有一家，它是现熬现煮的那一家，我会去喝。然后常常如果在逛街或者是干嘛口渴的时候看到有饮料店有卖冬瓜茶，我也会叫冬瓜茶来喝，就是我还蛮喜欢喝的。那我这次就是买了这个黑糖冬瓜，因为想说好久没有喝到，每次回去就是买什么茶叶什么，就是都没有扛过冬瓜茶。但冬瓜茶真的有个缺点，就是它真的太重，我可以拿揍人，就是我可以拿来用这个摔人的，就是它真的就是砖块，就是黑糖砖这样子。然后里面的话，它是有切成6颗的大小，有压纹出来啦，所以我这样可能到时候我要计量的时候会比较好去计。所以我就买了这个，我是在那个大润发吧，大润发还是家乐福买的，我忘记了，反正就是在量贩店买的。对，好，下一个是这个吴宝春的凤梨酥。那吴宝春的凤梨酥的话，我这次买的是他们的凤凰酥，无鲜凤梨酥里面的话是没有蛋黄的，然后这个凤凰酥里面是有蛋黄的，然后这个有卖3颗包装的跟单颗包装。那我这次只有买那种3颗包装的，那我这个就一直都还没有吃，因为我想说我要拍影片，所以我就一直没有吃，我就放到现在。然后还有一个是，其实我已经吃掉，然后我也没有盒子，我也没有带，什么都没有，是阿莫的凤梨酥。阿莫的凤梨酥是我在台湾我最爱吃的一个牌子，这样子，就除了吴宝春这种等级之外的凤梨酥，我最爱吃的就是阿莫的。阿莫他们家的话，他们有黄金的就是土凤梨酥，然后也有传统的黄金凤梨酥这样子。就是冬瓜馅的那一种，然后我自己很喜欢吃他们家的那个冬瓜馅的款式，我会把照片放在这边。他们的那个冬瓜馅真的是味道不会太甜，也不会太腻，所以吃起来我觉得是比较刚刚好的一个。如果说你是没有吃过阿莫的凤梨酥的话，我推荐你们可以试试看，而且它也不是特别的贵，它是算是便宜的凤梨酥这样子。那因为我很久没有吃过阿莫了嘛，然后这次回去之后再吃到它之后，就觉得就是我再吃到它，我就觉得它还是很好吃的一个凤梨酥。那推荐给你们，如果你们想要吃的话，可以去阿莫买看他们的凤梨酥这样子。好，然后再下一个是有2个口味的，就是福义轩的蛋卷。他们家这个蛋卷呢，我真是心心念念，真是心心念念，因为在大陆这边，淘宝好像买不到吧，口味好像也没那么多吧。那我这次买的就是我最爱这2个口味，一个是抹茶，一个是巧克力口味的。你知道他们家的蛋卷真的是好吃到一个极点，就是它的蛋卷不像喜年来，也不像益美那种吃起来是比较酥，它是有硬度的。我要吃吗？因为我这样吃就没了耶。因为是很舍不得把它吃掉。它这个是有硬度，如果说你是台湾人，你应该吃过，这个是团购美食之一的产品。
就是这个是我吃到一半的，我把它留着。你看它的厚度，这种这么厚的这种蛋卷啊，想都知道它不是酥的吧？它吃起来就是你觉得你在咬一个，我不知道怎么说，我咬一口看看你就知道了。有看到吗？它是有一个厚度在的，然后你吃起来它是比较硬的，不像我们一般吃的那种蛋卷是酥的。我喜欢吃它是因为这个原因，然后他们的巧克力啊，吃起来是有点带苦味的，不会说死甜，很好吃，真的很好吃。然后因为我知道蛋卷带回来一定会碎掉，但是我就是太想吃没办法，所以我还是硬带回来。然后带回来之后，果不其然是真的碎了。我那时候装吧，我装在行李箱的最上层，行李箱不是长的吗？我装在最上层，然后我到家之后拆开来，他们蛋卷上面这一边的全都碎掉，就全都是就是碎屑这样，像这样全都是这种碎屑。所以我在估计它应该是碎了3、4根的吧，这边也是，然后只是这边的抹茶这口味的屑屑已经被我吃掉差不多了，因为我一直要留，我一直在等，说我一直要留着这个管身，我要让你们看到蛋卷的本体长什么样子，所以我就一直留到现在，然后到就是觉得好像不能再放了，所以赶快来拍这部影片。然后这2个口味，反正就是我非常推荐抹茶跟这种巧克力口味的。那如果说你不喜欢吃这2个口味，它还有芝麻的，就是原味跟芝麻口味，你们都可以去看看。然后还有咖啡什么什么的吧。反正我以前它刚开始出来很红的时候，我那时候吃到现在，我最爱吃就是这2个口味，这样子。好，推荐你们2个这个口味。然后我这次我有 po 在我自己的私人的微信上面，就是我 po 上去之后，然后有几个一样在大陆这边的台湾人看到之后，他说：“哎，既然有抹茶口味，或者既然有巧克力口味，就是他们也不知道。”所以我蛮疑惑还是他很久以前就有出过就是只有出原味吗？还是怎么样？反正我从我开始吃之后到现在一直都是有这2个口味的。那如果说你是没有吃过这2个口味的话，可以去买来试试看，很好吃。好，然后再来是我在成品一样又买了一些东西，就是买了一个，我已经介绍好几次了这个是52的花生酥，我会把它照片放在这边。那这个的话，你们应该不陌生。如果你们一直有看我这个购物这一块的那个影片的话，你们应该就知道这个东西我出现好几次了。那这个是那个花生酥，它是比较也是有厚度的。然后这是我老公喜欢吃，我不喜欢吃这个，因为我觉得它太硬了，对我来说。所以我每次在吃它的时候，我就会用吃，然后边用含的，用口水把它化掉之后，再让它就是再慢慢的咬这样子，再慢慢去咬小口这样磨碎这样。吃起来我会觉得比较香，而且对我的牙齿比较没有那么负担。那如果是整颗这样吃下去的话，对我的牙齿来说是有点负担的。好，然后再来是我这次没有买他们的芝麻糕，我买了另外一家叫粮食草糖，这个它是有点像贡糖的，外面是花生酥，然后里面是有加芝麻的口味，加芝麻的馅料。然后我这次买这个啊，我觉得它有一点奇妙的是，我在想应该是因为太热的关系。它的外皮，我之前在台湾吃，之前刚带回来的时候吃的时候，我觉得它吃起来外皮有点像娃娃酥那样子，是偏酥的。现在在吃，因为放太热了嘛。现在在吃，我觉得它的外面的糖酥已经开始有点化掉，然后再重新粘结，所以吃起来会掉碎气，就是会粘牙缝的那种。所以它融化之后，我就没有那么喜欢吃。不然它如果是刚开始我拿到吃的时候，如果印象中没错的话，它是酥的话，那个是真的是我喜欢吃的感觉。对，那如果说你去成品的话，你是观光客，你去成品的话，你可以去买来试试看。然后还有这个清净蜂蜜乳酪丝，这个它也是在成品买，成品也有。然后它里面的话就是这样单包装的，然后它就这样一包一包这种乳酪丝。如果你是喜欢吃乳酪口味的东西，干酪口味的东西的话，这个你应该也会喜欢，因为它吃起来就是有那个乳酪的那种臭臭的味道，臭臭香香的味道，做成这样丝丝的，这样一条一条啊，它其实有点像是鱿鱼丝的感觉。我觉得它这个吃起来比较麻烦的是，因为它就是结成一团一团的，所以我在这个拆开之后啊，你就很难拿去，因为你拿去它一根牵着一根。你就很容易，比如说你要抽这一根，你下一根就被你抽出来，然后变得桌上都会乱乱，或者是掉屑掉的很多。所以我觉得他们的这个包装我不是很喜欢，但是它里面的东西是我们喜欢吃的，就我跟我老公都喜欢吃。有时候我们晚上或是干嘛，就是想解嘴馋的时候，我们会拆一包这个来吃，然后吃起来它是有一点点咸的。然后你们如果拿来配啤酒，会配那种气泡式饮料，我觉得会比较搭。那如果说你是单吃的话，我觉得太咸了，就是有点太咸了，就是一定要配东西喝啦这样子。好，这个就是这个乳酪丝。然后再来是这个盒子我也丢掉，因为它盒子都太大，我的行李箱装不下。这个是香菇干，我也会把照片放在这边。它里面的话是那种干燥的香菇，我打开给你们看。这个也蛮好吃，但是我觉得比较讨厌的是，因为它真的太干了，我吃完之后会觉得非常非常的渴。那它里面的话是长这个样子的，就是一个一个香菇，它就是连这个蒂都还在，香菇这个蒂都还在，然后它吃起来是那种比较酥脆的感觉。它就是这种干燥的香菇，
然后它就是我就觉得它有点太干了，但是它蛮好吃的。如果说你喜欢吃这种水果干类或是这种干粮类的东西，这个我还蛮推荐的。只是说就太干，你一定要配东西喝这样子。那以上全部都是我这次回台湾带回来的食品们。那如果说你们喜欢今天这影片的话，就不要忘记按喜欢并且分享。我是安啾，就是爱买爱赚，就这样，拜拜。